酒驾上路怎么还有人自投罗网呢？原来这是新北市一名郑姓男子骑车停等红灯的时候，竟然没有注意到旁边有玻璃是大人，直接低头滑手机。这个行为被正在一旁的远警发现，直接拦下，还意外闻到这男子身上怎么有浓浓酒味。一酒测，果然超标。虽然这男子辩称他是凌晨睡前喝啤酒，但是酒测值就在这儿，罪证确凿，依法送办。 但说到了钱，只为了20块，有必要这么生气吗？原来这是台北市一对夫妻档到苗栗大湖的客家餐厅去用餐，突然之间暴气向店员大声咆哮，甚至其中老公还摔碗盘。后来一查才发现，原因只是因为一碗白饭，其中这太太强调自己只吃了半碗，不愿意付一碗20块的饭钱，还说自己上了贼船。但听到这个说法，店家真的超傻眼，因为他有解释说价格是公开的。 介绍菜单时候也有说明，白饭吃到饱，只要20块，只说自己实在太倒霉，竟然被这样闹。不过事后夫妻到案之后有向店家道歉，现在双方已和解。 防疫站已然成了持久战，而且连续8天本土确诊都破1000之后，还有一个消息让大家有一点点担心，那就是台铁的新竹站爆出了有售票员群聚感染。而且我们发现，因为售票员几乎都待在同一个空间工作，传染的风险大幅提升。目前加起来，除了一开始有一个人觉得不舒服染疫之外，加起来已经有7人确定感染，包括了画面上您看到售票人员、检售票的人员，还有行车室的人员。但台 铁目前表示，车站运作不受影响，第一时间也有请清消人员大消毒，请民众不用太过担心。 但疫情不断大爆发，现在是不是大家也要多一点点同理心呢？像是台南有家长上网抱怨说，自己的孩子因为跟确诊者做了同一班校车，因此他收到这么一篇简讯，依照上面的指示去卫生所要办居隔通知书。但他指控卫生所人员当下竟然回他说：“你有这么急吗？谁叫你来的？现在没有办法办理。”但是今天我们也访问到被指控的承办人员，他解释是因为当时在系统内看不到当事人的资料，现在确诊者每天都在暴增。 系统可能有延误，不是他当场暴怒不办。这波疫情还衍生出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保险到底要赔或不赔呢？尤其这一波的本土疫情，大部分都是轻症跟无症状，居家隔离者非常多。针对商业保险的部分，金管会日前已经宣布，只要轻症再加者，防疫保单也要比照一般住院理赔来办理。但是现在传出官方的劳动部劳保不同调，他们认为市售的防疫险属于商业保险，但是劳保目前按照条例 的话，必须一定要住院诊疗才能请领伤病给付，会不会从宽认定，还要跟指挥中心再确认。 一句话也是引发了很多人的讨论跟想象空间，尤其指挥中心启动了轻症居家照护隔离计划之后，部分住在老旧公寓的民众就质疑，如果自家公寓没有管理员，也没有对讲机可以帮助开门的话，真的要请外送员送餐点，或是药师来送药，怎么送到家门口？对此，指挥官陈时中就说，就个案的部分会请地方政府来协助，如果是他自己碰到的话，有一个方法是把钥匙消毒后丢下楼，或是拿绳子把钥匙垂掉下去。但这样的说法让外送工会觉得不大同意了，他们说，如果是用现金来交付的话，难免还是有风险，因此他们想出的解方是希望中央组成外送国家队来降低外送员染疫的可能。 除了送餐送药的问题之外，尤其现在疫情也催生出疫苗的打气，尤其很多人担心染疫风险，许多人之前不想打第三剂，现在赶忙来补打。全台各地只要有地方加开施打站，都是大排长龙。像屏东开出了随到随打冲一波新打气，而莫德纳的部分因为数量有限，上午新北市的林口快打站先发送号码牌，让有人天还没亮就来排队。 但接下来这个长照机构自保的方式，现在被员工出面开炮了。尤其我们独家掌握，基隆有一间长照机构，17号有一名员工确诊，其他员工 PCR 虽然都阴性，但奇怪的是，20号才被通通公司召回，必须要求在院隔离。但是员工抱怨说，这一关就是3天。有护理师说明明自己没染疫，为什么要大家待在一起，根本变成了群聚。但现在到底是谁决定的？看起来三方踢皮球。院方回应是依照了 卫生局指示办理，但卫生局却驳斥是院方自己理解错误。
而社会焦点带您关注云林斗六怎么会惊传枪击案呢？原来是在当地一间预拌混凝土厂，其中两名过去曾经因为排班有嫌隙的司机突然之间再起冲突，而其中这56岁的吴姓凶嫌不满被年轻同事竟然拿铁条去殴打，一怒之下竟然掏出枪来朝对方来开枪，这一弹子弹打进了腹部，还好送医之后没有生命危险。凶嫌也吓到一路把枪丢进了附近水沟，但最后枪找到了，人也被带回调查。另外持续对你聚焦这乌俄冲突，尤其俄军持续强攻乌东跟乌南，在哈尔科夫跟卢甘斯克现在传出新的空袭攻击事件，伤亡很惨重。不过现在外界的帮忙持续也在提供中，像是英国首相强森就透露部分乌克兰的士兵正在英国受训，下周也会重启驻乌大使馆。而在沉寂10天之后，俄罗斯官方也有新动作，公布了莫斯科号的伤亡人数，但个数字只有1人死亡，27人失踪，虽然跟外界的估计差很大，但此举似乎也间接证实莫斯科号的沉没的确重创俄军士气。但这一波俄军进攻的不顺利，难道也连带影响了总统普丁的身心健康吗？尤其有人就发现21号曝光的这个画面，普丁在接见国防部长商讨战况时，坐在椅子上的普丁突然明显的驼背，右手还紧紧抓着桌边，包括他的右脚也不自然的不停的踏动，这反常的举动也让外界质疑普丁的身体健康是否亮红灯。但现在有一个好消息，希望是一个停战的曙光，那就是联合国秘书长26号会去莫斯科会见普丁，希望为停战找回希望。还有这南台湾的天气状况也引发了讨论，尤其受到了强对流影响，嘉义一大早竟然下起了大雨，还伴随冰雹，有居民就抱怨说这一大早就被吵醒，出门一看吓到了，因为冰雹最大竟然堪比鸡蛋大小，车子的钣金都快要被打凹。而且在东台湾，台东从22号晚间更是雷雨交加，导致当地有最美车站之称的多良火车站竟然爆发了土石流，不止边坡塌陷，甚至土石流高一度高到了人的膝盖，虽然相关单位彻夜来清除，但是太麻里乡长说砂石量实在太大了，因此车站会先关闭2天。今天独家持续带您来追踪，之前报道有上百名网红开出的球鞋团购爆出疑似有假货争议，虽然厂商提出了退货方案，但是还是被消费者质疑说客服为什么打不通，甚至有网红有在晚间指导现场想找人，没有想到厂商竟然默默搬走了大批的货物运上车，除了起人疑窦之外，也让这网红点出厂商是不是想离开呢？但对此厂商重发退货声明，并强调这只是正常的出货，要对所谓的不实指控来提告。那为了要救人，提醒可能这药物会有副作用，尤其疫情指挥中心之前加购了70万份的辉瑞口服药，健保云端系统也会新增提示功能，因为务必要提醒医师人员注意这款药有10大类禁忌药物，加上了止痛药跟安眠药以及35类药物都会产生交互作用，因此在医师开药当下就会跳出警示。